我俩刚开始挺合适的，但后面我发现他其实一直在欺骗我，跟我玩心眼儿。我真的好累。他控制欲太强了，总是想牢牢拴住我，为了达到目的，甚至开始不择手段。我真的很爱他，我想跟他结婚，有个结果，但他一直在利用我。其实我对他挺认真的，但是他一直觉得我别有用心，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 这次就想问问清楚，他到底怎么想的？我不想再不清楚的一直被拖着了。又是要断定是不是真爱是吧？来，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哲，23岁，来自山西轮船乘务员；女嘉宾小刘，24岁，来自四川酒店前台。来，有请两位，有请。 欢迎两位哈，谁要来的呀？我们两个都要来。来干嘛呀？他跟他前女友一直都在暧昧不清，直到有一次我发现他经常跟一个女生经常聊天。那天吃饭的时候，我就去把他的那个图照下来了微信，然后我就看到他发的是宝宝，你的生日礼物快到了，都分手了，怎么会那么亲密？然后我后边我回去的时候。 我那两天就心情特别不好，我当时就用我室友手机加他，那女的跟我说他俩根本就没有分手，他俩就是一直是异地恋。我当时就觉得我成为被利用的，他就是他跟我耍心眼，他脚踩两只船。哎，你们俩谈恋爱谈了多久啊？我俩谈恋爱谈了2年。我天，谈了2年，怎么他还在跟一个人谈恋爱？你不知道呢？ 我之前就是因为不知道啊，他高中高三的时候他就跟那个女的在一块了，但我不知道。当时加上那个女的的时候，那女的反而是问我：“女士，请问你搞清楚，我才是他女朋友。我俩从小青梅竹马，从来没有说分手这件事儿。”然后当时特别生气，我找他就质问他，然后他还给我回答的不清不楚的。当时我就让他删微信，他当时跟我承诺的事，他会把这件事处理好。那这个都这样了，你为什么不跟他分手，还来这儿呢？ 因为我是对他是真的，然后我就觉得他既然都删了微信了，我当时我就相信了，我也答应他，我说那咱俩就好好下去，不要再有这种事儿发生了，毕竟还在热恋期。然后后边，我们这个专业就是上船的那种嘛，然后他上船了，我没有。一上船就是好几个月，他每天给我发的照片就是他穿着制服，很辛苦的工作，然后就是有时候。 困难那种，可是呢，我室友让我看的时候，你看他前女友发的照片，他俩在下船，他就跟他前女友就在合照，而且最可恨的是还穿着我给他买的衣服，还有我给他买的手表，真的凭啥呀？我真的是很纳闷，你到底跟他断干净没有？根本就不是那些亲密的合照，我就是楼下他的肩膀而已。再说你说我跟你耍心机的话，你跟我耍不也是心眼吗？ 当时你挚友我的前女友，你为什么你自己不去加她的微信？你有你闺蜜去加她的微信，这个东西不要转移焦点啊。她用什么加不重要，重要的你回应她有没有在跟她恋爱期间还跟前女友保持恋爱关系？没有保持恋爱关系，当时我的前女友，我上大学之后我离开她了，然后我们异地，然后不联系，感情之间就自然就断了。但是我的前女友当时她自己认为她是一个女孩嘛，她自己有自尊心，认为我不可能甩她，然后就跟她说那些所谓的啊，她还是我的男朋友，只是异地恋，但是我认定是这份感情是断，我不知道她怎么想的。行，那你的前女友是做什么工作的呀？我的前女友她是学生，她现在还是学生，因为那为什么你在这个工作期间都有跟前女友的合照呢？这个怎么解释？ 这个是我当时上传工作，他正好是放假了，我是乘务员，我在邮轮上工作。他买一个为期4天船票，他上船偶然就是碰到了。之前我女朋友也说了，我已经删掉他所有联系方式，是我女朋友她逼着我删掉的，我就删掉。这真的是不是你自己愿意的？对，我自己不愿意，因为我们是青梅竹马。不是青梅竹马，什么叫青梅竹马？青梅竹马你就跟他好不就得了吗？但是我们是青梅竹马，但是我们不能好，因为我们的父母。 觉得我们是不适合的，而且不是你们俩要好，跟你们父母有什么关系啊？我们也知道这个婚姻的事情，父母做主。也就是说，在你的心里，那个女人应该是你的女朋友，对不对？不不不，她不是我的女朋友，她是我的女朋友。谁是你的女朋友？你怎么在船上跟她那么巧的就遇到呢？不不，这个我相信，生活就是这么巧。但是其实你也有现在的女朋友，对不对？对。 而且他也很介意你跟你前女友或者你前青梅竹马的这个女性朋友的来往，对不对？对。那你干嘛不避个嫌，还
跟人一起下船一起玩呢？当时他跟我说他第一次参加游轮旅行嘛，想让我带他玩一玩，我就想毕竟我们以前也相处过，总不能撕破脸吧，于是我就带着他到港口。不，这个话说不通啊，游轮旅行下了船去玩可你用不着赔吧？这个是这样的，游轮旅行是在船上我和他偶遇了，到了港口需要下船以后到景点去转一转，因为那是异国他乡，他路线可能不熟悉，我常年跑在这个线我很熟悉。不，你不用蒙我们啊，这件事儿我们还小小知道一点，那是有大巴车拉着大家一起去的。但是可以选择自助游，并不光是大巴车。对啊，他为什么选择自助游？他没你他自不自助啊？跟你有什么关系啊？但是他而且你们不是每一个景点船员都可以下船的吧？所以你别蒙我们了，基本的生活常识我们还知道。他在说我耍心眼，他更在耍心眼。他通过他闺蜜加我前女友微信，他到现在还没有删掉，他没让他闺蜜删掉我前女友的微信，他又想通过他来监视我，同时想通过他前女友。我没有监视你，跟你说了，当时加了，别人也没太在意说删别人。不是，他监视你的目的是什么呀？我的心比较可能就是向往外面生，他就可能怕我就是不跟他回去，他就想让我跟他回去开餐馆。在我之前去参加播音考试的时候，因为我有这个播音这个爱好，在我大学我依然坚持这个爱好，我去河北参加一个播音考试，当时我走的比较匆忙，然后把一个非常重要的文件袋落在我的寝室了，里面有我的报名表，我的准考证，然后我就说你能不能帮我把这个报名表和准考证给我送到河北来，然后我们在河北再玩两天。然后我的室友当时就是把这文件袋取出来，然后打开确认一下东西都在，然后交给他，他给我带过来了。带过来以后，然后我就是还有半个小时就要开考，我打开我的文件袋，我就发现报名表在那，准考证就不在了。当时我就整个就是那种就是感觉我绝对没有丢你的东西，当时是你跟我说，而且当时你打电话，我俩当时有一段小矛盾，你走了你去考试你都没有告诉我的是吧？是你要准考证的时候你打电话告诉我，然后你让我去找你室友，然后我自己到河北了，我把那个袋子原封不动的送到你手上了，但是你当时你发现你的准考证没在的时候就一顿向我发脾气。不是，当时我根本就没有丢你东西。不是，这个想你想说明什么呀？这个问题就是当时我们本来我们处于冷战的时候，就是因为我为了我这个播音这个爱好就是冷落他一段时间，没有多陪他，没有送他礼物，他就觉得他认为我这样下去对他不冷不淡是不行的，他就想办法把我这个爱好就是想办法给我踢掉，让我有更多时间去陪他，不能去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于是他就在我最关键的时刻要考试，把我准考证给扔了。我没有扔，我当时还向你发誓了，然后当时是你让我过来的时候，就是你是故意把准考证落的吗？不是，我怎么可能会故意落我的准考证？那个考试对我来说非常重要。人生那么重要，对你来说那么重要，你能把准考证落了怪别人吗？好，行，就算这件事儿他故意的，再往后讲，但还害你什么了？是。还有就是，后来我不是没钱了吗？然后我去找他，就是我们合租了一个房子。当时我虽然没钱，但是我就不是一个就是靠女人吃饭的人。那是不是我给的钱吗？是你给的。当时我自己也做一些网络配音的小活，然后我就是投了一个非常心仪的船公司。我就是等这个传奇下来通知我，然后去这个继续我的工作，公司就通过了我的申请。当时通过申请后我并不知道，因为他是通过邮件来告诉我的，当时我不知道，后来打开我的邮箱就看我那个邮件，所有邮件都完好，只有那份最重要的邮件被放到回收箱里头。我就问他这是怎么回事，他就当时很大方跟我说，我给你删了，我不想让你走，我就让你把你留在我这儿，是这样吗？是，我是删。是这样，女生承认了。但是是这样的，我们在一块儿的时候，他就喜欢一些播音爱好啊，或者说做饭之类，说开餐馆。当时咱们毕业都一年多，他一直都不太稳定。我当时我家里边那边就是亲戚开店嘛，我就是想着开个连锁店，我爸妈支持我一点，我们可以说回去开个店。他就说那我考虑一下，考虑一下，他又背着我找工作，而且还不告诉我。然后后边和我合租在一块儿嘛，然后我帮他续租了房费，然后他没有钱的时候他来找我，我当时也忍了，我说我反正给他给惯钱的。然后后边的时候其实我这次带他回去就是想着说见一下我亲戚朋友，再见一下我父母，因为我父母身体一直不太好，然后我从来就算我跟他有再多的事儿，我都是在我爸妈面前都是说你好的。等等，然后他就不跟我回去。等，你删他邮件的目的是因为你想带他回家去开餐馆，是还是不是？是。那我就想问你一个问题，姑娘，就这个男人的面目，其实，在你删这封邮件之前，其实在他没有拿准考证，你给他送准考证，你们发生冲突之前，你应该已经认识的差不多了，对吧？是。再加上中间他跟他的前女友或者叫青梅竹马
我说藕断丝连你能认可吗？我不认可，我没有藕断丝连。好，就是你认为他和他的前女友还藕断丝连，甚至不清不楚，甚至是暧昧，对吧？就是这么一个男人，你为什么不放手啊？当时因为我爱他。我真的好奇，你爱他什么呢？我大学他是我唯一的一个男朋友，但是他其实平时他也挺细心的，有时候我就是想挽回，我就是想跟他好。所以说白了就是，即使这个男人有千般坏万般的不好，你还是想要他。对，所以我今天你要把他拴在身边，是这意思吧？对，我就想你们帮我。你哭了是吧？你为什么哭啊？因为我就不想他的这种爱，他其实非常爱我，但是他爱我的方式是错的。那你走啊！但是我又舍不得他，他是你又贪恋，不是贪恋，我就是就是贪恋吗？你舍不得什么呀？他是唯一在生活中就是能够理解我的人，因为我这人 他理解你吗？对，他非常的理解我。我在生活中是一个可能是对别人来说我是一个不太好相处的人，因为我平时就是毛病比较多，然后他们说我说话后喜欢拽文拽词，然后不理解我。但是他就是能够理解我，而且还是欣赏我，这是我唯一遇到一个女孩可以这样对我。那你愿意为这个欣赏你的女孩放掉自由吗？现在不愿意，但是以后我可以。你老了的时候？不是老了，就是在我你玩不动的时候。对，在我不再年轻后我愿意，但现在我不愿意，我还年轻。好了，他说了一句话，在我不再年轻的时候我愿意，现在我还年轻。您今年是23岁，大概什么时候你觉得你不再年轻了？29岁。啊，6年之后，我愿意收拾脚步回到你的身边。你们看怎么办吧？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这个女孩说的时候，突然我有点恍惚，我想假设，她的那个青梅竹马那发小站在这儿，说的是不是类似的这种语言？因为到目前为止，至少我分不清楚谁是第三者。因为第一，如果他和前女友的分手是因为父母的干涉，父母觉得不合适嘛，分手了的话，至少证明一件事，他的心还在那个前女友身上。因为不是他觉得不合适，而是他父母被逼无奈，可能从地上转入了地下。第二，我不能判断说那个前女友是否说的跟你说的是真话还是气你的话，但至少有一点是无法解释，他明明应该去工作，但是还跟那个前女友在船上偶遇并且合影。你出去是工作的，你怎么能跟客人一起去游玩了呢？不可能啊。所以种种这种迹象表明，貌似你可能是第三者。当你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你居然给他的回馈是处理好，删了微信就是处理好了吗？不是，你应该处理好说自己到底是什么位置，那个女孩到底是什么位置，这个男人到底是什么样人，那叫处理好，不是删掉那个微信就是处理好了。真是这么处理就好了吗？你还让室友保持着和那个前女友的那个微信吗？你就是在监视他吗？还这么傻傻的分不清楚到底他爱不爱你吗？刚才又说了吗？等我老的时候，我会跟你在一起。什么时候？29岁。比如说至少现在他有几年要玩呢吗？你只是他玩的一个对象而已嘛。所以赶紧走吧，离他越远越好吧。好，谢谢，谢谢曲总。来，沙老师，你们这就是一段虐恋。男生呢应该这么说，爱自己胜过爱你的女友之一。你会把丢准考证或者说邮件这样的事情第一个就会安在他的身上。对于一个正常的男朋友来说，你想想你是多么的腹黑呀。可能是那个邮件是他删的，他承认了，但准考证他给你送过来，你为什么没想到会不会是室友落下了？为什么就会把准考证丢了这件事一定放在他的头上？他可是你爱的女人，足以见得他在你心中是什么样的一个位置。如果我是这个女生，我的男朋友向我第一个发出质问，我的准考证没了一定是你弄丢的，我一定会早早的离开这个男生。还有一点，你说她的闺蜜为什么不删你前女友的微信，那我反问一下，你前女友为什么不删她闺蜜的微信？大家可以互相删啊，如果我删了她的闺蜜就看不到你前女友的朋友圈了呀，
而且你前女友明知道她闺蜜有她的朋友圈的时候，还发了你们两个人在船下的合影，是在干嘛？是在示威。姑娘，在你心中，你是不是觉得他是一个特别坏的男生？有这种想过。有这种想过吧？那我就送你一句话：今天你心太软，明天谁为幸福来买单？谢谢。好，谢谢沙老师。来，苏老师。其实你不应该恨他的前女友的，你们俩殊途同归啊。这是个太实用性的男人，你不过就是喜欢他文质彬彬的外表，但是当你看到这个男人在优雅之外的另一面的时候，你受不了了。我甚至相信，其实啊，女生，你在最开始跟他在一起的时候是以一种小粉丝的心态看着他。他不是说了吗？他说他为什么喜欢你，是因为你懂得欣赏他，欣赏他身上儒雅的气质和所谓的那种艺术气息。你很喜欢女人用这样的眼光看着你，而你喜欢考什么播音之类的，其实也想增加自己的艺术气质，对不对？对。他就喜欢这样。但是你有没有想过，其实你太实用了。你跟前女友在一起的时候就在一起，拉远了一点之后你就想分手，而且你认为分了手就分了手，但别人并没有认为分手。我可不可以这样理解，你跟你的前女友之间并没有非常明确的语言说我们分了吧？对，没有。只是你说我认为分手了，单方面的抛弃了对方。对。可不可以这样说？所以这一点上你觉得你是不是有点冷酷？第二点，你只有想用他的时候你就叫他来送准考证，事实上那段时间你们是在冷战时期，但为什么你要叫一个在冷战时期跟你有矛盾重重的一个女人来给你送准考证，而不是叫你的室友？为什么？因为我的室友他们跟我的关系不好。对，因为他虽然跟你在闹矛盾，但是他可以备用，至少你觉得他在这件事情上靠得住，所以你又利用他拿准考证。当你没有钱，经济窘迫的时候，你选择让他回到你们临时租住的房屋来帮你支付了房费。你承不承认你对于你这两个身边你自尊捡起来，再开始新的生活，就这样。我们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要是咱俩已经那么多了，真的，就是大家能各走各的，你若愿意跟我就走，愿意。就算了，那我在这里祝你幸福，找到你自己，真正能和你一起过日子。或许我并不适合你，肯定会有更适合的人在等着你。毕竟你这么漂亮，这么美丽，追求你的人很多，我相信你一定会找更适合你的。
我在这里跟你说声对不起，我的确做了很多对不起你的事情。唉，亮灯吧，亮灯吧，啊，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请亮灯，回去吧，两位。来，请关门。好了，那几天喝古方红糖要感谢我们的首席战略合作商古方红糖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来看看女生能不能找回自己的尊严吧，请开门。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生活多一点，多好的一个结局啊。好了，这堂人生课给年轻人上完了，或者说给这一对上完了，电视机前的你。